欢迎来到声乐书馆，每天一本书，让我们一起成长。祝您本期听书愉快，收获满满。你好，本期音频为你解读的书名字叫做《生命的法则》。这是一本在自然科学领域的重磅书，作者把万事万物的运转规律聚焦在一个草原上，带你重新理解生命。我们都知道，万事万物的运行发展都要遵循一定的法则，比如物体的运动要受到物理法则的制约，化学反应的进行要受到化学法则的制约，我们身处社会之中的一言一行也要受到各种社会法则的制约。可以说，世间处处有法则。那在生物学领域里，是不是也是如此，有一套通行的法则呢？有，而且正是这本书的书名和讨论的主题，也就是生命的法则。一听到生命的法则这个词儿啊，你可能觉得有点玄学的意味在里面，毕竟生命这个词儿的名头实在是太大了。确实，要想提炼出生命的法则很难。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生命足够复杂。物理和化学实验，科学家们可以在实验室里就能设计，通过控制某个变量来验证某种假说，原因和结果很容易建立起联系。但生命现象要复杂得多，就算是一个小小的细胞，里面的分子种类和数量就是天文数字，想通过实验和观察总结出来生命的法则，难于上青天啊。但这本书告诉我们，生命的法则也可以很简单，其实就是一个关键词，稳态，稳定的稳，态度的态。所有的生命活动都要建立在稳态的基础之上。了解这一点很重要，我们可以通过对稳态这个概念的理解来改善自己的生活，改造我们的世界。这本书的作者肖恩·卡罗尔，当今生物学界的顶级大家，他是美国国家科学院和艺术与科学院的院士，威斯康星大学分子生物学和遗传学教授，同时也是世界上最著名的自然科普作家之一，是为我们介绍生命法则的不二人选。在这本书里，卡罗尔把对生命法则的认识上升到了整个生物学界的高度。那为什么卡罗尔能做到这一点呢？其实他的主要研究领域是分子生物学和遗传学，比较偏微观，但他一次在非洲大草原的经历让他产生了对不同层级生命系统更深刻的认识。他发现，其实微观和宏观生命系统之间的区别只是表面上的，它们的本质规律是相同的，所以才写下了这本书，同时总结出了适用于地球上任何生态系统的法则，塞伦盖蒂法则。这个名词你可能没听过，别急，先记住它，待会儿我会为你解释。那接下来我就通过两个问题来为你讲解这本书的内容。第一，什么是生命的法则？第二，什么是塞伦盖蒂法则？它有什么意义？我们先来看第一个问题，什么是生命的法则？生命系统分为不同等级，最低等级的生命系统是细胞，越往上就越复杂，依次是组织、器官、个体、种群、群落、生态系统和生物圈。不同等级的生命系统给我们的印象往往完全不同。比如乍一看，非洲大草原上成群的斑马和我们人类体内的细胞没有任何关系。但作者认为，世间所有生命系统，不论体型大小，都受到一条相同法则的制约，也就是生命的法则。具体说就是，所有这些生命系统都有这么一种趋势，那就是让自己的内部环境保持稳定，不要变得太极端。我们可以这么理解，一个内部环境稳定的生命系统就是健康的生命系统。如果稳定被破坏，那这个生命系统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毛病，甚至走向崩溃。这里的关键词是稳定，或者说稳态。什么意思呢？给你举个例子啊。比如正常状态下，人血液的酸碱度是恒定的， pH 值稳定在 7.4 左右，这个 7.4 的 pH 值就是稳态。如果降低到 6.95， 人就会昏迷甚至死亡，如果上升到 7.7， 人就会抽搐和癫痫。
我们平时健健康康的，既不昏迷也不抽搐，就是因为人体依靠着神经系统和内分泌系统自动进行的各种反应，在想方设法的维持血液稳定的 pH 值。再比如，我们体内生活着很多大肠杆菌，这种细菌很小，1000万亿个加起来才重1公斤。它通过分裂来增殖，平均20分钟分裂一次。你可能很难想象啊，如果真的放任一个大肠杆菌自由的分裂增殖，不考虑死亡的话，只需要2天时间，它的后代的总重量就会超过地球。不过显然，我们今天没有生活在一个大肠杆菌星球上，这是因为自然环境在维持着稳态，不会让任何一种生物的数量太多或太少。大肠杆菌会受到这种稳态趋势的限制，大象和鲸鱼也是如此。你看，各个层次的生命系统，不管是生物体体内的微观层面，生物个体的中观层面，还是地球生态这种宏观层面，它们的运转都要遵循生命的法则，离不开稳态的调节。这本书的一个特点就在于，它没有把眼光只放在某一个特定层面的生命系统上，而是总结出了一条适用于各个层面生态系统的法则，找到了它们共同的逻辑，这样就能让我们对生物学整个学科有一个更全面的把握。如果我们把眼光放得更广阔一些，会发现更深一层的朴实规律。其实自然界中这种维持不多不少、不高不低、稳态的趋势，和社会科学中的很多哲学思辨非常相似。比如道家经典《道德经》里所说的，天之道，损有余而补不足，说的意思就是啊，自然界的规律就是去除掉多余的，弥补不足的。这不就是对自然界稳态规律的另一种描述吗？你看，如果我们抽象掉事物的表面现象，往往能发现不同事物背后的逻辑规律惊人的一致，不管是自然的还是人文的。从这个角度来思考，生物学领域里不同层次的生命系统都受到相同生命法则的制约，实在是一件再正常不过的事儿了。话说回来，生命法则的核心是稳态，那生命系统平时是怎么来维持稳态的呢？作者把维持稳态的机制总结成了4种调节方式，分别是正向调节、负向调节、双重负向调节和负反馈调节。咱们来一个一个的说。正向调节说的是一个参数 A 发生变化，会让另一个参数 B 发生相同方向的变化。怎么理解呢？打个比方，就好比草原上草的数量多了，就会促使羊的数量变多。在这里，草对羊就是正向调节。负向调节就好理解了，就是调节的方向反过来。比如狼的数量多了，会导致羊的数量减少。双重负向调节说的是，参数 A 负向调节 B,B 又负向调节 C。就好比狼的数量多了，羊就减少。羊少了就会进一步促进让草变多，狼对草就是双重负向调节。最后一种调节方式是负反馈调节， A 正向调节 B 太多之后会反过来抑制 A。 这也好理解，就像草原上草让羊的数量变多，但羊要是变得太多了，就会反过来把草吃光，羊对草就是负反馈调节。听起来可能有点绕啊，但其实这里主要想跟你说明的是，这4种调节方式时时刻刻地维持着所有生命系统的稳态，不光是羊和草，小到人体内的各种细胞和分子，大到地球生物圈，也都是通过这4种调节方式来维持稳态的。在大多数情况下，这种稳态维持机制可以运转良好，但如果遇到特殊情况，稳态被破坏，那就会出现各种问题。比如人体的稳态要是被破坏了，人就可能生病甚至死亡。那该怎么办呢？解决方案也特别简单，恢复稳态就行。其实很早就有人认识到了这一点，而且把这种认识应用到了医学领域，也因此挽救了无数人的生命。比如美国生理学家沃尔特·坎农，他在一战战场上救治伤员时发现，休克病人血液中的碳酸根离子浓度比正常人低，这就表明病人的血液比理论值偏酸性，
而且血液越是偏酸性，血压就会越低，休克症状就越严重。在砍农以前，人们没法治疗严重休克，病人的血压一旦降低到五六十毫米汞柱，那基本上就没得救了。但砍农发现了一种有效方法，非常简单。休克病人血液里的碳酸根浓度既然偏低，那就给病人直接注射碳酸钠。碳酸钠呈碱性，能提高血液的 pH 值。砍农通过这种方法强行恢复病人体内的正常稳态，效果出奇的好。之后没多久，这种处理方法就成了医学界的标准，挽救了无数休克病人的生命。而这只是运用稳态思想治疗人类疾病的一个小例子而已。好，我们来总结一下这部分内容。生命法则的核心概念是稳态，它适用于各层次的生命系统。它告诉我们，所有生命系统都会通过四种调节方式，让其内部环境保持稳定。疾病来源于稳态被破坏，所以最根本的治疗原则就是恢复被破坏了的稳态。人们对人体稳态的深刻理解，极大地促进了现代医学的发展。可以说，在微观层面上，人们用生命的法则作为指导，解决了一个又一个难题。但另一方面，人们在宏观层面上常常忽视生态系统的稳态对自身的重要性。作者提示我们，应该跳出自己的狭小世界，全面了解更广阔天地中的宏观法则。好，以上就是第一部分，我们讨论了什么是生命的法则。如果打个比方，生命的法则就像宪法，是规定所有生命活动的根本大法。但在这个根本大法之下，还有很多更加具体的法则，可以用来更精确地描述特定层面的生命现象。目前，人们对生命法则的认识和运用主要集中在微观层面，尤其是医学领域，宏观层面的研究和应用要少得多。为了弥补这一空白，作者总结出了一系列解释宏观生态系统运行规律的法则，塞伦盖蒂法则，这也是本书最具原创性的部分。那么接下来，我就为你回答本期音频提出的第二个问题，什么是塞伦盖蒂法则？它有什么意义？其实啊，塞伦盖蒂这个名字来自于非洲坦桑尼亚和肯尼亚交界处的塞伦盖蒂大草原。本书作者卡罗尔本来是一名分子生物学家，但一次在塞伦盖蒂大草原的旅游经历震撼了他，给了他发现生态系统运行规律的灵感，而这本书也正是这个灵感的最终产物。为了纪念这一点，卡罗尔把这一系列的六条法则命名为塞伦盖蒂法则。当然，这不是说它只适用于塞伦盖蒂草原，实际上它适用于全球任何一个生态系统。一共有六条，分别是关键物种法则、影响力法则、竞争法则、体量法则、密度法则和迁徙法则。我们先来说前两条，关键物种法则和影响力法则。关键物种法则说的是众生并不平等，关键物种的影响更大，某些物种对生物群落的稳定性和多样性具有重大影响。影响力法则说的是关键物种通过多米诺效应，就像多米诺骨牌一样，会一层一层地对食物链中更低营养层级的物种产生重大的间接影响。为了帮你理解这两条法则的实际含义，我们来一起思考一个问题。一种生物的数量到底是由谁来决定的？原来的生态学家们一直认为，一种生物的数量一般是由食物链中更低层级的生物决定的。在这里，食物链层级的高低取决于捕食关系，捕食者是高层级，被捕食者就要低一级。比如，狼就是高层级，羊就是低层级。低层级生物的数量可以决定高层级生物的数量。这种观点特别符合我们的直觉，就像有多少羊就能养活多少狼一样。但仔细一想呢，好像也不是那回事。比如，草原上的狼一般不会把所有的羊都吃完，羊没有被吃完，狼的数量就被稳定住了。这就表明，在这里，高层级生物的数量不是由低层级生物决定的。那到底是什么因素决定的呢？美国生物学家罗伯特·潘恩曾经做过一个实验，他找了海边一块没有人类活动痕迹的礁石，这块礁石上有一个微型生态系统，
上面有海星、蜗牛、蚌类、藤壶和海藻等海洋生物。其中海星和蜗牛是这片礁石上的捕食者，藤壶、蚌类等生物都是它的美食，而蚌类和藤壶又以海藻为食。潘恩的研究方法是移除观察法，很简单，就是把礁石上的海星撬起来扔到海里，移除这种捕食者，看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实验结果出人意料，在移除捕食者后不到一年的时间里，被捕食者们并没有过得更好，反而大量消失。这片礁石上的种群丰度从15种降到了8种。实验进行5年之后，礁石上的所有空间都被蚌类占据，其他生物全部消失。也就是说，原来在这片礁石上，海星不是大多数生物的压迫者，反而是拯救者。它通过控制蚌类的数量，维持了整个系统的平衡。这个实验说明了，捕食者在食物网中可以自上而下地调节其他物种的数量。值得注意的是，蜗牛也是捕食者，但蜗牛的存在不能抑制蚌类的扩张，只有海星才能。这个实验引出了塞伦盖蒂法则中的关键物种法则，即众生并不平等，关键物种的影响更大，某些物种对其生物群落的稳定性和多样性具有重大影响。在潘恩的实验里，海星是维持群落稳定的关键物种，蜗牛就不是。海星通过捕食蚌类维持了礁石上物种的多样性。同样，这个实验还能引出影响力法则，即关键物种通过多米诺效应对食物链中低营养层级的物种产生重大间接影响。在礁石上原本生活着好几种海藻，存在着海星捕食蚌类、蚌类捕食海藻的食物链，但移除海星之后，蚌类过度繁衍，海藻就被蚌类吃光了。在这里，关键物种海星虽然和海藻没有直接的捕食关系，但就像一片多米诺骨牌可以影响到后面所有的牌一样，海星通过多米诺效应间接地影响了食物链中更低一层的海藻的数量。这种影响虽然是间接的，但也很重要。接下来我再用一个例子来为你介绍其余四条塞伦盖蒂法则：竞争法则、体量法则、密度法则和迁徙法则。几个规则的具体定义我们先按下不表，让我们把目光放到塞伦盖蒂大草原上。这片草原面积达到了 2.6 万平方公里，是世界上仅有的几个能养育大量大型动物的乐土。今天的塞伦盖蒂草原上仍然生活着我们熟悉的长颈鹿、狮子、水牛和角马等动物。其中角马值得说一下，它的名字里虽然有马，但其实不是马，它的另一个名字叫做牛羚，实际上它是牛的亲戚。我们就从角马和水牛开始说起。科学家们一直密切关注着塞伦盖蒂草原的生物数量，在历史统计的过程中，他们发现从1961年开始，随着牛瘟病毒的逐渐消失，角马和水牛的死亡率大幅下降，随之而来的是它们数量的突然暴增。水牛在1961年只有 1.6 万头，4年后就增长到了 3.7 万头，11年后则超过了 5.8 万头。角马的增长更明显，从1961年的20多万头增长到12年后的77万头，到了16年后达到了140万头。角马和水牛数量的迅速增长也影响到了其他很多种生物。你看，它们吃草，所以塞伦盖蒂草原的草量大幅减少。原来的草可以长到50到70厘米，之后就只能长到10厘米了。更矮的草让阳光和养分能汇集其他种类的草本植物，这些植物催生了更多种类的蝴蝶群落。同时，以草为生的蚂蚱数量锐减，种类从40多种降到了10多种。汤氏瞪羚和角马的食性相似，所以在竞争之下数量也大幅降低，从1973年的60万只降到了1977年的30多万只。好，这里要引出我们提到的竞争法则。竞争法则说的是什么呢？在对共同资源的竞争过程中，有优势的物种会导致其他一些物种的种群数量减少。在这个案例里面，角马就是优势物种，它的种群数量多了，就带来了更大的竞争压力，
最终导致小到蚂蚱，大到汤氏瞪羚，很多物种数量的减少。这时候啊，有的朋友可能会问了，角马和水牛的数量增加的这么快，那到底有没有个头呢？再说远点，同样生活在塞伦盖蒂草原上的其他动物，比如斑马、河马、大象的数量都受哪些因素的影响呢？这个问题的答案其实就在体量法则和密度法则中。我们都知道，大草原上最顶级的食肉动物就是狮子。不过面对重达好几吨的河马、犀牛和大象，就算是狮群也不敢轻举妄动。研究者们发现，在草原上成年动物的体量和它被捕食的概率之间有着强烈的相关性，其中150公斤是一条明显的分界线。体重小于150公斤的物种数量基本被捕食者控制，而150公斤以上的大型动物就很少受捕食者的影响。比如像体重18公斤的猪羚和120公斤的转角牛羚，大多都命丧捕食者之口。但对于大型动物来说，比如水牛，它们就很难被食肉动物捕食。至于长颈鹿、犀牛、河马和大象这些巨型动物，成年后被捕食的概率基本为零。在这里啊，体量法则能解释这种现象。动物的个头大小决定了它们的种群数量在食物网中被调节的机制。小型动物受捕食者自上而下的调节，大型动物受食物供应自下而上的调节。也就是说，小型动物的数量取决于捕食者的数量，而大型动物的数量则取决于食物的数量。体量法则说的是某个物种受到其他物种的影响情况，同时一个物种自身的密度也会对自身的数量产生影响。比如像角马这种数量特别庞大的生物就会进行自我调节。研究者们通过分析角马的种群密度和增长率之间的关系发现，种群密度小的时候增长率比较高，反之当种群密度大的时候增长率就会变低，最终导致负增长率。里面的原因很多，比如种群竞争变得更激烈，传染病更频发等等。也就是说，种群数量的增长率会受到自身种群密度的制约。这实际上就是密度法则，即一些动物的种群数量是通过密度制约因素来调节的，这些因素有稳定种群规模的倾向。我们刚才说了角马和水牛的增长数据，其中提到在快速增长之后，角马达到了77万头，而水牛只有大约6万头，两者的数量相差了十几倍。那这里面有什么特殊原因吗？答案其实很简单，一个原因是水牛的体积更大，但更重要的原因是水牛没有角马的那种迁徙行为。迁徙本质上是逐水草而居，可以解决食物短缺的问题，而且因为捕食者要捕鱼幼崽往往无法迁徙，所以迁徙还可以给角马带来安全保障。这就是最后一条塞伦盖蒂法则，迁徙法则，即迁徙行为会通过增加食物的可获得性以及减少被捕食的概率等方式来增加物种数量。好，作者总结的六条塞伦盖蒂法则咱们就说完了。塞伦盖蒂法则没有地域局限性，在所有地方所有生态系统中都适用，很多现象都能通过塞伦盖蒂法则得到解释。比如1976年印尼发生了一次严重的虫灾，始作俑者是一种叫做赫菲狮的小昆虫。当年赫菲狮疯狂繁衍，总共破坏了超过40万公顷的良田，重灾区每株水稻上的赫菲狮数量平均超过500只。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这次虫灾呢？有了害虫，人们的一般思维是用杀虫剂，但作者说杀虫剂反而是虫灾爆发的罪魁祸首。因为小昆虫很容易进化出耐药性，而它们的天敌就会因捕食有毒的昆虫而死去。塞伦盖蒂的体量法则指出，小型动物的数量受捕食者自上而下的调节，所以控制赫菲狮数量的因素不是别的，是它们天敌的数量。而一旦它们的天敌灭亡，赫菲狮的数量就会失控。如果我们把塞伦盖蒂法则的基本原理和微观层面的现象相联系，就会发现它们在逻辑上其实也是一致的。你看，
赫菲斯数量的疯狂增长其实就像是生态系统中的癌症，和人体内的癌症逻辑几乎一模一样。癌症的原因是人体内细胞的增殖失去控制，自然界的癌症则是生物的增殖失去控制。不过凡事都有两面性，自然界中潜在的癌症因子有时会导致生态灾难，而有时则是生命的希望。比如在受到人类的保护之后，19世纪末仅剩下20头的北美北向海豹，如今数量已超过20万头。西澳大利亚座头鲸在50年的时间里从不到300头恢复到了 2.6 万多头。位于莫桑比克的哥隆哥萨国家公园因盗猎和内战，其中几种大型的哺乳动物的总数在2000年只剩下不到1000头，而在人们科学规划和努力恢复下，2014年则超过了4万头。这些希望的数字告诉我们，大自然恢复稳态的决心有多强，能力有多大。要想恢复自然界生态系统的健康，很多时候其实只需要人们做好一个开头，剩下的事情大自然会为我们完成。这也正是生命法则在宏观生态系统层面给我们的启示。好，本期音频我们回答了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什么是生命的法则？在作者眼里，就是生命系统通过调节手段来使自身内部环境保持稳态的规律。在这里，稳态是生命系统正常运行的核心，而对稳态的理解其实也早已渗透到我们为人处事的哲学之中。从这个角度来看，不同学科之间也是底层相通的。人们通过对稳态的理解，极大地发展了医学技术，挽救了无数人的生命，但人类对宏观层面稳态的认识和应用要少得多。第二个问题，什么是塞伦盖蒂法则？它有什么意义？塞伦盖蒂法则是作者总结出的可以解释任意特定区域生物数量的普遍法则，它研究生物之间的相互作用。具体有六条，关键物种法则、影响力法则、竞争法则、体量法则、密度法则和迁徙法则。这些法则不仅能解释宏观层面的生态现象，也能相应的对应微观层面的现象。塞伦盖蒂法则因一片草原而得名，但它非常深刻，可以应用到各个生态系统之中，因为不同生命系统背后的逻辑本质上都是一样的。这本书的书名其实也可以译成天道，因为这本书其实就是从自然科学的角度来解释大自然背后一以贯之的天道。天道对应的其实就是《道德经》里的那句，天之道，损有余而补不足。万事万物都遵循天道，表现在生物学领域就是生命的法则，表现在其他领域也有很多体现。比如巴菲特曾说过，他的投资秘诀就是别人贪婪时我恐惧，别人恐惧时我贪婪。这其实体现的也是一种天道的智慧。别人贪婪往往是因为市场一片大好，而一切事物到达顶峰之后必然会下降，这叫损有余。所以要在别人贪婪时感到恐惧。别人恐惧往往是因为市场萧条，可是自然规律是补不足，所以恐惧的背后就是商机。聪明人要学会在这时候贪婪。所以你看，不管是生命的法则还是经商的智慧，背后的逻辑都是如此的相似，可谓世间大道，殊途同归。以上就是这本书的精华内容，恭喜你又听完了一本书。